他们想要听你的狗狗打呼，不要很大声，它打呼跟人一样大声。可爱。哦，有人听到了呢，听到什么那个摩托车的声音就是我家狗狗在打呼。哦，哇，那个狗狗打呼声很快乐呢。那真的是它打呼声吗？对呀、你第一次听吗？不是吧？这只是打呼声啊，听起来像有人在飙车哎。真的是打呼啦！ Oh my god！ 2,000 years later. 我刚刚没有开麦哦，刚刚不是我。哦，是我。我猜有人在修东西。